Yes, it's the latest party tune from Pitbull on ICRT. Fireball. 其实这首歌会让你想到super cool这两个字, 因为他们唱的方式有一点异曲同工之妙。 Alright, that means all of the members of our group right here has arrived here, of course, in our FM studio with their fourth studio album. Please welcome to the show. There are six members. There is Ting Ting, there is Gaga, there is Xiang Xiang, there is Gu Gu, and there is Lei Lei and Kai Kai Ma. Like that. Actually, they have English names too. Ten, Chris, Kai, Label. Yeah. 我才知道Label是Label啊。 Yeah, Label, yeah. And then also Sean and Aku. 只有Sean跟Chris比较正常的名字。 Please welcome, it's MP 魔幻力量。 Hello, 大家好,我们是 MP 魔幻力量。 我是贝手凯凯。 我是DJ 姑姑。 我是主唱婷婷，我是吉他手雷宝， 我是鼓手阿翔， 主唱嘎嘎。 Hello, Congratulations, MP4了。 这个是一个电子档的这个格式啊， 但是也要为了让大家知道， MP Magic Power 已经出了他第四张专辑了。 That's a lot of albums. Did you guys ever thought you guys were going to last this long? 有没有想过出到第四， 真的回到2009年的时候， 你们刚出道对不对？ 对，心中本来有一个数字嘛， 就说能出个两张就不错了， 还是说有这个野心， 就是要到10张。 那时候没有想那么多，对啊，那时候就是想说大家有一个共同的目标嘛， 一起玩音乐， 一起上大舞台这样。 嗯哼， 倒是没有设定要发几张专辑。 Yeah, that's a good attitude, of course, you know. 如果先设定好的话， 那你的这个goal就不对了嘛， 还是为了现在这个音乐， 你觉得， 而且音乐这个东西也是非常， 这个怎么讲， 即时性的东西啦，会反映当年当时流行的东西，尤其你们这种所谓的有电音有摇滚的这个元素在里面的话，它就会变成是一个在那个年份不朽的一个作品啦。你们已经有这样子的作品了啊，对不对？不敢不敢，你是说射手吗？努力当中，射手应该是最代表作啦，对不对？ But honestly, you know, I think you know you made it once you have immortalized your music. 我们英文会说immortalized就是不朽的意思哦。 因为真的，我们如果10年后，然后听到射手， super cool那样子， 就会马上就会想到， you know, 2年前的事情啦。 这就是音乐的它的魔幻的地方啊。 我们现在，你们都是90年代的小孩吧？ 是不是？ 对，90年。 我还真的不知道你们六位到底谁最年长。80年代，80年代出生啊，但是会听音乐应该是90年代了。对，所以对你们来讲影响很大的应该就是90年。90年代摇滚比较。对啊，你们现在还会听什么样90年代的歌曲啊？ 会啊，大家分谁比较这个，对啊，因为我们前阵子去日本 Summer Sonic， 对，然后那边有一个很大的看板，就是我们的偶像，我们以前小时候的偶像，像 Limp Bizkit 控都会在那边开演唱会，我们其实很想要去看，而且我们那天的那个在那边表演的时候，隔一天是那个 Queen 在那边表演。 哦，哎，等一下，现在Queen不是由这个 Adam Lambert在做这个 frontman 那样子嘛，对不对？哦，他们也在啊。对。哎 ，Korn 这个好久没听到了哈。对。对啊。如果可以看到现场表演，我们还是会起鸡皮疙瘩。而且他们现在就是形态改蛮多，因为换了蛮多团员，然后音乐整个形态大改变。是啊。有在进步的一个乐团。 好，有人家对，因为以前 New Metal， 因为是以前是 New Metal 时代，但现在就是New Metal比较没有那么兴盛，所以是他们有换了一个形态。对，要鼓励鼓励啊，不错不错。你看哪来的自信，就是 MP 魔幻力量的自信啊，对，跟他们讲有进步哦，明白哦。 Well, same applies to this band, of course, right here with their fourth studio album, Fighting for Love, 也就是战神这首歌。其实我现在正在播，我现在关掉让你们听到。这是我在播 Kanye West 的一首歌，想要咪跟你们战神咪在一起。这个很 magical，
竟然肯伊威斯特变成 Magic Power 了。Here's their latest, their title track, It's Fighting for Love, 战神 on ICRT。你的瞳孔散发挑衅的迷蒙，你的喘息声让每一寸灵魂烧灼。我为你狂乱 ，Cause baby you're my only only girl，my only only girl，you're my only only girl，my only only girl。That's right, we got music in the mix for you in the Hour of Power. We got magic power for you all hour long. And this is the title track, Fighting for Love. 当然呢，这个喜爱电音的话，其实这首歌也蛮有趣的。一开始当然是比较那种好像是真的是像 warrior 那种唱腔在唱的哦，就是感觉你就是拿着一个矛还是什么东西在那边在挑逗人家的感觉。对对对，因为这首歌其实它的那个中文歌词其实是写想要把男欢女爱打造成一种战争的感觉，战争的场面。Yeah, like you're ready to go to war. 对对对。然后 ，But then as you get to the bridge right here, this is totally EDM. 哦，就是把这个现在最流行的 EDM 的这个元素呢，全部带到最高点了哦。你们自己本身六位真的都很喜爱 EDM 吗？最大的，对，是不是应该理论上应该是DJ 才会比较喜欢吧？不是吗？我这一年八个月也是真的吸收蛮多就是电子的东西啊哈，对，然后希望可以在新专辑里面带给大家更不一样的东西。然后我们这张专辑里面有一首歌叫《吼》，对，我觉得它也算是蛮特别的一首舞曲，在这张专辑里面。Yeah， 所以这个谷谷嘛，哦，你自己会去一些，比如说 DJ 来到台湾，电音界的 DJ 来到台湾，你应该都会去这个观摩一下啦。有机会会去啊。可是其实我认识一个蛮厉害的 DJ， 就林哲怡，我常常会去投看他。哦，林哲怡，对，投看他放歌，我或者是去他的唱片行问他一些有的没的，偷学几招这样。Yeah， of course。We're gonna take a short break， 先进个广告，回来呢，当然呢还要再放更多多元化的一些音乐，来自于这个魔幻力量第四张专辑《战神》。All right， stay tuned to ICRT FM 100。All right， a lot of movie news out there。Thank you so much, and Eric, we're hanging out with this super group right here, Magic Power. And if you love to dance, you're gonna love their music, of course. Do you love to dance?Sure. Yes. I love to dance. Yeah. Yes. Eric Gao is known for dancing, man. He breaks all those moves out. If you guys ever need an extra person in your music video, Eric Gao is the person to look for. Okay. Well, thank you so much, Eric. It is now 7:36, and I want to go ahead and play this track because we just talked about it. 我们刚刚呢已经有这个备战状态了哦，现在呢要来吼一下了。这首歌呢刚好呢最近好像这个英文歌里面呢也常常用 gorilla 这个字，哎，很奇怪，星星突然间变很红了。哦，你们当时这个idea 是？当时 idea 是哦，其实这个灵感来源是《星球崛起》这部电影，对吗？第一集。OK， 对，《Rise of the Planet of the Apes》。然后刚好现在第二集才刚播出不久，现在变成是《Dawn of the Planet of the Apes》。对对对。然后因为它里面那句 hook 是I'm rocking gorilla， yeah， 因为那个 rocking horse 是那个摇椅马，小孩子玩那个。对。然后 rocking gorilla 就是那种想要塑造成一种无所畏惧、大摇大摆的星星。嗯，对对。And the music video is very special too. It's out now too. Here is Magic Power, 魔幻力量 with another track that you keep dancing. It's called Ho, Gorilla on FM 100 ICRT. 我星球天地散落星宿最憔悴的脸孔欲望等待英雄最温柔我自己让未来臣服我的号令我就是神之顶仰我自己The amount of instrumentation luring up one after another, that's what makes their music so powerful.
我们也不希望说只是说哦 EDM EDM 哦，当然摇滚这块里面很多人都很喜欢，然后呢叠叠的把它这样叠在一起的时候，真的这个力量就出来了。 That is Gorilla Hole MP 魔幻力量 here on ICRT FM 100 and these guys are going to be on a very very busy schedule。 其实接下来你们要准备哦，除了现在当然因为最新专辑刚出炉几个礼拜前哦，然后要恭喜你们马上就冠军宝座啊，马上就把我的最爱萧亚轩给革除掉，你知道吗？我那时候好心痛啊，不好意思。Number one album in Taiwan, and now they're getting busy for a lot of events. 其实你们明天就要坐船呢、欸？对、哦、对，要怎么一回事啊？要当船员了？要搭立新游轮去了？因为其实之前我们在预购专辑的时候，就是有承诺歌迷，就是会有抽出11位，对，最后是11位歌迷，然后跟我们一起去立新游轮，三天两夜，一起去旅游，一起旅游，去三天两夜，石垣岛，去过没有？没有、欸，没有搭过游轮没有？没有，也没有。对，只有之前有上去这艘船，其实那个船上面有很多设施，很厉害，所以其实蛮期待这三天。Wow, that is something that I know a lot of folks that want to do, and they get to do it with MP right here. 只有十一位，所以现在这个推广没有用了哈，因为已经选好这十一位了，已经抽出来了，对，已经抽出来了。可是当时对，如果有购买专辑，里面就有看到嘛，就九月三号，我刚刚在看说，哎，你们就是明天就要出海了，是的。Have fun, okay? Okay. It's gonna be a lot of fun, you know, on a cruise. 当然可以做很多事情，当然你们可能也要有些工作的事项啦哦。但是有空的话，要好好利用那些设施，尤其是我不是要讲赌哦，我是要讲。没有，你要讲什么？他们的眼神呢？我没有要赌哦，我没有要赌。虽然这个游轮上面可以有 casino， 因为到公海了。哦、oh, ，已经到公海了。Oh, yeah. 哎呀，这艘船的注册是我的好朋友。对，电影《赌神》看太多了哦。是那个阳光啊，对不对？在船上还可以这个有游泳池啊，对，然后晒太阳，还有篮球场，还有篮球场，对啊，好好晒黑回来啊。你们本身就应该还蛮，其实因为我们经过这几支 MV 的拍摄，我们每个人都已经被晒得超黑的了，够黑了吗？够黑。然后到了这个石垣岛，那叫石垣岛嘛，对不对？会下船吗？会。哇、wow ，我们那边的听说牛肉啊什么很厉害，所以我们要下去就是品尝一下。有一个很、okay、据说超大型的牛肉汉堡。对，哦、oh, ，可能是会不会因为日本最有名是 Kobe Beef 啦，对不对？神户，可是它可能。应该有不一样的、哦，不一样的哈、哦嗯，蛮有名的。哎、欸，到时候要把这些东西分享给你的歌迷们哦。会啊，就是带着他们一起去这样。对啊，对，你们的官方的这个脸书应该也会，当然会来po一下照片，让大家羡慕一下。谢谢大家。对啊，没抽到的牙痒痒。Yeah， 这三天呢会看到很多这个非常亮丽，然后在这个游轮上面的一些照片。那接下来呢还有另外一个，当然可能是对你们来讲更。为意义性的啊、就是开演唱会。那其实演唱会这一块呢，你们也是这个熟客了啦哦，甚至一个月前你们还被邀请到日本，刚刚讲到日本就是、又是跟 日本还真有渊源啊。Summer Sonic, really? You guys went there? 真的。兴奋。You know, that is like a benchmark. 那是国外团体的一个指标诶。没错。对啊。那个从十几年前开始每一年一度的。当初知道有机会去的时候其实本来还不太敢相信。对。对，然后后来其实那天去的时候，因为我们前一团是 Tokyo。哈。对，然后其实他们一唱完人就走了一大半了。啊哈。对，但是因为我们其实那天的心情有点像是我们那时候刚组团的第一场表演那种感觉，就是 OK， 在一个没有人认识你的地方，对，听不懂你讲的任何语言，true，然后没有听过你的歌，true，但是你上去你就是用音乐跟他们交流，right，然后其实日本人其实他们非常有音乐素养，对，而且他们看表演的那个，应该说对那个反应啊，他们应该是很习惯，就是很习惯看 live 啦，看 live， 然后一些互动，对对对。那你们在 Tokyo 后面，那你们表演了几首歌？十首吧，哇，这么多啊！对，就一个 set， 那真的是一个 full set 嘛，对不对？对，
那包括射手什么这也都唱了，对，全部都唱了。对，而且、对，而且那又其实算是 MP 第一次到日本啊，之前完全没有去过，所以这次去很感动，就是包含我们下集的时候，其实就已经有一些日本歌迷就是带着我们字样的毛巾，有点像应援的感觉，然后在现场的时候也是拉起那个布条，所以其实一上台的时候心情就放松许多。I'm sure it's a journey, experience of a lifetime for sure. And like they said, you know, it feels like they are releasing music for the very first time. To be able to be performing at Summer Sonic, which is one of the biggest, you know, rock festivals in the world, held in Japan each and every year. But 你们有刻意说好我们要演出的东西还是比较偏摇滚一点，还是无所谓其实？哎，现在这个 video 看得到吗？你们在那边表演？可以看我们自己，因为其实他那边很专业，因为他一表演完，他就有给我们一个 DVD， 嗯哼，对，然后就是我们可以挑我们当中表演的五首歌回来，让我们自己使用。哦，他们那个非常厉害，他们那个敬畏啊，还有他们那个现场成音都是非常专业。OK， 专业，你会让你吓到，以为他设计好的，不是，对，他是现场直接导播，直接抓，他直接听音乐的 Q 点，他就会抓每个人的。Professional， 对啊，对了，但是当然，我觉得演出的内容其实我们有特别。挑跟设计过，因为其实唱了很多新专辑的歌，然后比较以轻快的歌为主，对，然后比较多重节奏的歌，然后让它串起来变成一个完整的感觉。所以这五首的这个录影带现在 DVD 在你们手上就对了，没错，没人有，只有我们有，没有流出去，我们要去抢，还没有流出就对了，还没流出，以后看怎么去设计。但日本当地应该他们那天 Summer Sonic 表演完那天，他们好像听说就是要。放上网络 ，OK， 应该看得到。I'd love 早早看应该看得到。I would love to see it. Yeah, MP, look for it. OK. But right now, you also 讲了这么多，其实呢是要讲说你们接下来十二月份，当然还有三个多月了哦。但是这将是一个巨型的演唱会，是不是？对，十二月二十号在台北的小巨蛋。And tickets will go on sale soon. Not yet. 好像到九月十三，九月十三号，对，才会开卖。嗯。希望祝你们跟这个 Mariah Carey 三天前一样开卖秒杀，马上啪很多东西都很多座位都没了。他是 Mariah Carey， 他是 Mariah Carey， 你们是 MP 啊，他是 MC， 我们对你们是 MP， 哎，两位好好努力啊。十三号也是一个礼拜六，跟他的状况同样的，应该会雷同啊，沾一点光啊。Yeah， so get ready for that， OK？ 这到时候是在华语售票之类的吗？还是他在 Seven？ 你要说 Seven Eleven？iPhone。OK， now we're gonna do something that requires a little bit of technical attention right now。这次《魔幻力量》的专辑里面呢，收录了一首英文歌曲。是，你这个有在 Summer Sonic 表演吗？这首没有哦，对，哎，应该拿出来的、啊。对，没有，因为这首歌它其实它的呈现方法比较不像一般乐团啊、它是我们那天在我们前几天8月30号曾在松烟举办我们的小型新歌发表会， okay, yeah. 对，然后第一次唱这首歌，因为那首歌是比较用打击乐来呈现，嗯、所以那天那个贝斯手凯凯跟吉他手雷宝他们也都拿打击乐器来玩这样子。Right, OK， 因为它比较 rap 一点的东西啦， 对不对？But it's so cool that they have an English tune here, except there is one little tiny part that we're not going to be okay with because 你们去了台中下面的彰化这个地方了，讲了一个不能播的东西，所以我们要一起共同的让它变成 radio 版本，同意吗？ OK， 听说在1分28秒的时候我们要好好准备一起来这个 The song here is called Rock Zombie， 就是摇滚僵尸啊。Check it out. This is kind of different from 魔幻力量 right here on ICRT FM 100. Everybody loves rock and roll, my lady. I can show you what's rock and roll, my lady. We can stand on that rock and roll, my lady. Everybody loves rock and roll, my lady. I can show you what's rock and roll, my lady. We can stand on that rock and roll, my lady. We're gonna have to do something here. You can be my prison or porn star. In the jungle, I'm your me. 我们把一起逼掉了。I'm a rock star. I'm gonna rock you. You know you wanna be a zombie too.Rock and roll, my lady. I can
can show you what's rock and roll, my lady. We can stand on that rock and roll, my lady. Everybody loves rock and roll, my lady. I can show you what's rock and roll, my lady. We can stand on that rock and roll, my lady. It's not just everybody, it's everybody. Rock Zombie on ICRT FM 100. Good job, we got the radio edit out there. 终于有这个电台版本出现了。刚应该把它录起来，每次就播这个版本。对对，听到六位男生逼着不太一样的声音。Rock Zombie on ICRT FM 100. It looks like we might have to take a short break. 我们现在再进一个广告，因为我回来还是要再播另外一首你们这最新专辑里面的歌曲。So stand by, okay? Okay. All right. Welcome back to the show. I do want to play this track right here, even though they have ballads on the album, but.Magic Power, of course, known for a lot of their up-tempo dance beats, and this one a little bit more funky, a little bit more disco, if you will. This is called Venus, 维纳斯啊。这首歌就回到你们还没出生的年代，这种比较 disco 一点的。哦，对，这真的是想要写一种舞曲的感觉。对，让那种听到这个音乐从头到尾都是在一个很舒服的律动里面，不管是还是沉浸在里面。其实这种歌啊，就是很时尚嘛，其实。这种 house beat 啦，或者比较 funky 一点的东西，很容易在 lounge 里面啦，或者是在时尚秀里面啊，可以把它播出来当做这个背景音乐啊，对啊，当衬托的音乐啊，不只是背景啊，衬托出这个气氛。I like this a lot, and I just want to congratulate them one more time right here because you know musically you guys established yourself so well. 在音乐这个旅途当中呢，你们真的把这个音乐哦，你们的热心那是看得到了。不过要奠定说一个 style 出来，就是其实很多玩音乐的人不想要说啊，我只是局限于这个，可是也需要这个存在。让人家后面呢，如果要一起玩这种比较电或者是放一点的东西，还是会想到你们先。对，就是让大家可以有一个 image 在听到某些音乐，觉得是我们的音乐。嗯，今天由于时间的关系哦，本来哦想要透过这首歌，这维纳斯 Venus 啊 ，Venus 是一个女神啊。对。你们心中的维纳斯有是谁啊？个别的，我们现在只剩一分钟的时间。哦，我是凯凯，我的维纳斯女神是天心。哟，我是姑姑，我的维纳斯女神是我是叫喜欢小动物，然后孝顺父母。酷，自己懂。哎呀，我是婷婷 ，yes， 我的维纳斯女神是杰西卡艾巴。啊、哦，最近那部电影你有去看吗 ？Sin City， 哦，还没，哎，上了吗？才刚上而已啊，赶快去看你的女神，照顾她一下，照顾她。我是加藤雷堡的维纳斯女神，应该是藤井莉娜 Mix 呀、yeah. ？What Mix？ 我喜欢混血。哦，了解 ，OK， good 。我是古早强，我的维纳斯是我妈。哇，各种类型的答案都有哎！我是主唱嘎嘎，我的维纳斯女神是 Scarlett Johansson。哦、，Lucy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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hank you so much. It's MP 魔幻力量。谢谢。我的女神还是萧亚轩啊。